Ivy 来介绍一下。对，这个是露露，露露，然后他很厉害，他那个也帮吴奇隆跟刘诗诗按过，这么厉害。古法养油脂分解，然后古法养生，什么是油脂？因为我喜欢油压，它是油切率。然后那时候我刚生完的时候，因为我胖25公斤，就真的很胖。然后还有一个绝招，人家就是拿小杯子刮痧，不是刮背吗？他很厉害，他刮我肚子，那种刚生完肚子不是很大，他拿来刮肚子，你知道那刮下去以后真的是觉得痉挛，因为很痛，可是真的很厉害。刮完一次以后，大概我的腰就小了2寸，所以我很快就瘦回来了，真的很厉害。露露，那本什么了？很痛，很痛，很痛哦。对，光听就很痛。来来，欢迎露露来。露露应该是第二床嘛，也是紫色这个嘛，啊，这个嘛，好，第二床啊，谁来处理？我有带一张你的照片，我的照片，23年前，23年前我跟你照片，哇，20几年前有多帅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20几年前哇，刘德华，刘德华，你好瘦那时候，没有肚子，然后瘦，也没有到刘德华啦，哎呦，就是说，我吓了一跳，我有，我有先给我看这一张，等一下刮，然后再拿两个孩子的照片出来，还有那个阿辉叔叔，这个应该是十字路口那个时候吧。还是23年呢，20几年前，好久了，应该是周八吧，啊，周日八点档，对啊，对对对对对，一辈子都在干同一行，哇，那我们是老朋友了呢，哈，来来，那你麻烦，来来，请坐请坐，有指定的设计师吗？不是，哦，你就是哈，还要刮，那就你啦，露露，哎呦。这么好，对，那真的现在不好意思，要，所以放了一点油在肚子上之后，我们用那个小碟子刮是。哇，哦，就是这个，我喜欢这样揉肚子。哦，真的哈，这是那个女子 SPA 的那种，对，这个很像 SPA 的手法。确定真的要坐在那边，等一下会有水屁声，等一下会有声音。揉肚子，他最近可能还哦来了，来了。超用力的，哎，这个很厉害，他是手里拿一个那个碟子，迪亚导游迪亚，哎，他才两下就红了呢，你看，对，可是这个真的分解油好厉害哦，碟子，哎呦，就这个碟子，酱油碟这样子，对啊，啊哦，他这整个，哎。这样好吗？好，哎，而且那个碟子开始使用之后，手不能离开碟子哦。对，你知道吗？不然那个因为一离开就会碟仙就会请不走。对，哎呦，要。